Hello， 朋友们，好久不见！今天给大家开箱几款 Q 版的飞机模型啊。我之前呢有给大家开箱过咱们的那种 Q 版的小模型，不过呢那个价格嘛，据很多网友反映，价格就相对来说昂过了一点点。那我今天开箱的这几款呢，价格只有2位数，可以说是相当的划算。我们直接把这个模型打开给大家看一看。这个模型呢也是最新上市的小模型，模型呢有很强的可玩性，它的机翼啊、轮子啊，还有发动机、尾翼这些东西呢，都需要我们自己拼装上去。拼装呢也十分的简单，直接插上去就可以了。顺便说一下呢，这个模型它是树脂的材质，拿在手上呢还是沉甸甸的，十分具有质感，一点不输金属材质的。这个机型呢，我就不用过多介绍了。这个是咱们的国产大飞机 C919，首先呢便是这个商飞涂装，然后是东航的标准涂装，还有一个便是东航的中国红。你们收到的模型呢，它并不是拆的那么散，其中这个轮子和这个起落架它是一体的。大家如果想增加它的可玩性呢，可以直接把轮子和这个起落架直接分离开来，重新组装。然后组装之后呢，便是这个样子。顺便说一下呢，它的一些细节，机翼的襟翼都是开启状态，发动机叶片的纹理呢都有清晰的刻出来。模型呢都有赠送展示支架，装上展示支架呢便是一个可爱的小摆件。怎么样啊，伙伴们，你们是不是被它萌到了？喜欢这个模型的小伙伴呢，可以自行去网上搜一搜看一看吧。